我在闲淘买个冰箱，卖家说制冷倍儿棒，就是偶尔有点小个性，让我千万别紧张。结果第1天插上电，它突然哼起甜蜜蜜，吓得我手里的冰淇淋差点掉地上。维修师傅来看说，这压缩机年头老，震动频率刚好能带掉，修了反而不妙。现在我家冰箱每天准时开演唱会，冷藏室唱美声，冷冻室负责 rap 很带味。上周我妈来我家，打开冰箱找鸡蛋，突然听见月亮代表我的心，老太太愣半天，最后掏出手机拍抖音。我家电器好像成精了，现在播放量10万加，评论区都在问链接。最绝的是昨天冰箱居然自创曲目，黄瓜快要过期了，酸奶记得周5前喝掉哦。感情他还兼职食品安全员，这功能真绝，但我确实再没浪费食物。